我们条文设计就是说，要想成为代理一母这件事，他必须要有足月顺产的经验。我的意思是说，他没有生过嘛？没有生过就不可以啊。所以在你们的文字里面是有一定要生过小孩子，一定要生过，而且还是顺产。好，那这个就是必须要在文字里面写到非常清楚的，这就是民众的疑问。再来，在这个22条里面还有一个，你们还没有办法解决民众的疑问，就要先通过这个空白授权的内容，是这样子吗？不是这样子说啦，因为法律立定本来就如此啊，你们通过以后，所以你们没有办法解决民众的疑问吗？还会经过行政院公告、总统公告才会实施啊。法律依据就是如此，署长非常不负责任。等你们要施行了再来决定，这些文字白纸黑字先出来好不好？让民众先知道说接下来可能会遇到什么情况，不用解决民众的疑虑，然后就打算这样草率的上路，这就是我最大的担忧哦。我认为卫福部你们还没准备好，你们真的还没准备好。那如果依照你们现在的草案要上路，我认为是非常非常非常不负责任的。为什么要这样讲呢？其实我看完你们的草案，我非常担心啊。担心什么？因为其实民间，我不知道部长你知不知道，在那个就营平台上面有600多则的意见，针对你们的草案提出了大家的担忧。请问你们有看吗？对，你们有看吗？有，我们不但有看，还是分类去请了开专家会议，一直在讨论。所以你们有针对这一些民众的意见提出确实的解方吗？跟委员报告，谢谢啦。因为大家都非常关心这个案子，所以刚刚提到有600多则的意见，那我们分门别类，那也在目前为止召开了6次的专家会议，那相关的团体跟专业的团体，我们都有邀请来做讨论。好，那我随便举几个大家的意见哦。第一个，请问这个代孕者里面，你们在草案的第22条里面有写到说，现与有足月怀孕生产经验，而且没有重大并发者，这个是里面的一个其中一个条件。但是对于这样子的条件，他真的有办法做到知情同意吗？怎么说呢？就是如果他没有任何活产的经验，就是他没有真的成功生下小孩的经验，他有办法知道说，哦，我知道接下来作为一个代理孕母，她可能会遇到什么样的情况吗？所以我们条文设计就是说，要想成为代理孕母这件事，她必须要有足月顺产的经验，她必须要有去妈妈的资格，也有做孕妇的资格，也都已经有那个经验过了。但我的意思是说，她没有生过嘛？我们没有规定，我们规定她不可以的，没有生过就不可以啊。所以在你们的文字里面是有一定要生过小孩子，一定要生过，而且还是顺产。好，那这个就是必须要在文字里面写到非常清楚的，这就是民众的疑问。再来，在这个22条里面还有一个，这个其实刚刚有提到，就是你们针对这个身心评估的标准跟程序，目前看起来是没有任何细节的，而且是一个空白的授权，是这样子吗？我们已经在建置相关这些咨询的机构，还有它的条件，还有咨询的流程跟内容啊，我们都已经有的专家在建置完成，已经建置完成了，已经在建置当中。对，那我必须要说，如果到时候照你们的这个版本出来，如果没有任何的具体的评估的程序以及标准，没有送出来之前，这个版本是不能通过的，好吗？可以吗？我想通过跟公告实施了，应该是坐在公告实施之前，我们必须要把这些完备。因为你们没有让民众知道说接下来可能的程序、可能的标准是什么，然后你就先通过了，然后空白授权之后再来说，哦，我们实施之后，等要实施了就会生出来，这样是一个负责任的表现吗？你们还没有办法解决民众的疑问，就要先通过这个空白授权的内容。是这样子吗？不是这样子说啦，因为法律立定本来就如此啊，你们通过以后，所以你们没有办法解决民众的疑问吗？行政院公告、总统公告才会实施啊。法律依据都是如此。署长非常不负责任，真的很不负责任。你们没有办法回应民众对你们的质疑，
但是你现在就说反正法律先通过了，到时候这个空白授权我们会再一把这个执法再定出来。所以我在这边想要具体要求，在你们这些身心评估的程序以及标准没有具体提出来之前，这个法是不能通过的，好吗？再来最后一个，我认为你们也应该先把代孕的定型化契约拿出来，因为你们现在也都没有你嘛，没有你对吧？有你啊，为什么没有让大家看？对啊，没有那任何的内容，然后就跟大家说，反正我们先通过，到时候契约的内容等你们定执法，等你们要施行了再来决定。这些文字白纸黑字先出来好不好？让民众先知道说接下来可能会遇到什么情况。是，请问您是？哎，副署长，副署长，报告委员，那个有关那个所谓的那个应通报，就是那个应记载跟不记载事项，它是属于契约内容。不过我们一直有在开专家会议，可是因为它不是属于法定的预告内容，我们现在目前是没有预告。所以这个就是我一直在说的，你们就觉得它不是法定应该要预告的内容，你们就不用让民众知道，是这样子吗？不是，我们其实开会的时候，可以这么相关的 NGO 团体都有来参加啦。嘿，所以呢，不用让民众知道吗？你们可以在这么就是黑箱的程序之下，不用解决民众的疑虑，然后就打算这样草率的上路。这就是我最大的担忧哦，因为我认为在没有完备所有这个代孕者的他的身体自主权以及尊重他的身体之前，这样的草案都不是正确的。所以当然我希望，好，我知道时间到了，最后我希望说你们还是要考虑一下先脱钩处理的可能性，是不是没有争议的单身女性以及女同志就先让她上路了，有争议的之后等你们把这些定型化契约身心评估的程序标准全部定出来之后，我们再来好好的让她细致完整的上路啊，好不好？我们一定严谨来处理这件事情。听不出来你很的严谨啦，我真的觉得部长你们要加油啦，这个内容我看了真的非常担心，让人现在完全无法放心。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防晒乳我选 KIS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抓藻植萃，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维持青春弹力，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擦起来清爽不黏腻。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你呢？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IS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